4.2米的货车装驻车空调是选择一体式的挂顶的好，还是选择并联式空调？今天是我流浪跑货车在车里面睡的第4个月零9天了，在车里睡了4个月零9天，让我最头大的问题就是车里面睡觉太热了。就在8月3号的时候，我终于是下定决心，选择去装一个驻车空调，但是这个时候又遇到了很多难题。就比如说我刚开始问大家的，到底是装顶式的好还是装并联的好？因为有朋友跟我说，装顶式的后期天窗那里可能会出现漏水，装并联的一旦后期空调管路出现了问题，可能也会影响到原车的管路出现问题。所以说有没有装过的朋友，到底是装顶式的好还是装并联的好？在广东这种夏天，在车里面没有空调睡觉，真的是在遭罪了。睡也睡不着了，今天呢也起了一个早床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孙哦，现在坐标深圳的龙岗。今天是8月9号，整个8月我也就干了3天的活。能有很多朋友好奇哦，都这么久了，怎么你还在深圳呀？没办法呀，我都说了，深圳比较好客，来了你根本走不出去呀。我记得啊，深圳有这么一句话，来了深圳了就是深圳人了。我属实想不到啊。我一个货车司机啊，竟然也能变成深圳人。深圳的政策就是好。一起跑车不咯？每天早上起来都是洗衣服的那种哦。窝了，趴窝了，朋友们，今天呢又成功的趴窝了。下午的5点07分，给大家看一下平台上的单，小平板，中货车119的，一样是中货车91块钱，小平板42，小货车42块钱。今天在线9.3个小时，推了702笔订单，抢单了1次，既然抢单成功了。抢中这一单的时候啊，别提有多开心了。结果电话都还没来得及拨通，货主直接给我取消了，这个你受得了吗？就我目前只有64分的行为分了，每次接到这种取消的假单了，都表示得很无奈。现在64分的行为分了，我提现都要1个礼拜才能到账。如果说再扣5分的话，这下子提现直接就给我干到1个月才能到账了。很多兄弟不理解，为什么我装个自车空调到现在还没装？说实在话，这2天趴窝，我真的越来越纠结这个驻车空调了。因为像我们这个4.2米的车装驻车空调的话，最多就是选择加装的一个负电瓶。据我的了解，目前市场上的负电瓶，再怎么厉害的，可能也就是吹个5、6个小时。像我现在一趴窝，直接趴窝个3天2天的样子。再牛的电池也就只能吹1天，所以说照这样子下去，我感觉啊，再装这个驻车空调，好像只要一趴窝，第2天好像就没有多大的用处了。你们说这个驻车空调到底该不该装呀？7月份的时候盼着8月份的行情能够好一点，上个礼拜的时候盼着下一个礼拜行情能够好一点，昨天的时候就盼着今天能够接到单，这样子1天盼1天，1年复1年，结果跑的就是1天比1天的差。这个月今天已经是9号了，结果我已经趴窝了6天了。当时换这辆车的时候，就希望能够通过我的辛苦努力，出来到处流浪，背井离乡的去跑货运，能够多的赚一些钱。结果到现在为止，我感觉换这辆车还没有我之前跑小货车赚的更多了。要是说我不努力吧，每一天坚持的睡在车里面，晚上的温度直接干到了30、40度。你说我努力吧，到现在为止，好像我也没剩下几个钱，到底是哪个环节出问题了？兄弟们，帮我指点一下吧，我真的是没有招了。